家好，就是今天想给大家说什么，就是，如果你遇到一件事情，就是反正你自己如果觉得哎好复杂，或者是情感上很复杂，或者是事情上很复杂，那怎么办呢？反正我学到的啊，就是有四句话就非常重要，就是。第一就是我爱你，第二句就是对不起，然后是谢谢你和请原谅。如果你遇到事情了，然后这四句话可以解决基本上所有的事情。好比说我上一句话好比说我上一件事情其实挺棘手的，现在想想倒是没什么，但是我以我爱你来结束那件事情，所以我觉得我为自己很骄傲，然后觉得自己非常棒，所以就不后悔，然后觉得人生非常美好。所以大家要是有什么事情然后就是不太好解决，就不妨当然主要的一句核心还是我爱你这句话最重要。如果你生病，姐就也可以对着病痛说，想象着你身体里的病，然后对他说我爱你，然后对不起，谢谢你和请原谅，然后这样病也会好了。就是我爱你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，然后希望大家就是如果遇到什么事情了的话，就不妨说说这十二个字，会好起来的，然后加油，每天都加油加油。还是那样嘛，就是要是大家有什么想法欢迎跟我说，就可以发到我的邮箱里，我的邮箱是QQ 邮箱11711172@qq.com。就这样，加油。